是台中新开的早午餐店啊。虽然我还是更喜欢新擦客的牛肉可颂，但是这家可颂店的氛围还是很值得推荐，每个角落都可以来张质感完美照。它是从台北来台中展店的莉莉安可颂烘焙，当天新品都卖完了，只剩下可颂早午餐，每份250，再加上店内低消1人1杯饮品，吃完每人大约400块。除了水果还蛮甜之外，早午餐觉得有一点普通，下次比较想来这边单纯外带面包，因为内用时有几批面包出炉，闻起来超级香的。美美的莉莉安跟大家推荐。